上次看到韩国瑜在凤山拿下号称国民党在高雄史诗级的万人造势，这次韩流回袭凤山卫武营，持续力拼选战，打着口号黄金周到顶高歌去，分别有几首脍炙人口的道地歌曲，这场造势人数是否有受到上周高雄市长辩论会的影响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。好，我是连线记者阿伟。那我们现在已经来到韩国瑜倒数第二场凤山造势晚会，那这一次韩国瑜是否能够再创下奇迹呢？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场支持民众的热情回应。那我们稍微采访一下几位民众，对于这一次造势晚会人数到底有多少呢？或者是到底是有多少实质选票呢？让我们看下去。我先忙着时间，你们从哪里过来？我们从左营，从左营过来。对，啊，你们多早就过来了？大概差不多六五点多吧，三四点的时候吧。你们大概预估一下，大概现场有现在有多少？你们预估哦？这样看一下，今天晚上应该来讲会超过十万人，会超过十万人，十万人是不是？会比上一场冈山还要多？应该是比较多，应该会。那因为今天的交通比较方便。谢谢。我哥用我家在永安。永安。买啦，养殖业啊。走到先生过来。哈。我再过来。我四点外过来。下晡四点外过来。你是伫永安遐做？我养殖业啊，我是班里的啊，而且我一定爱听你啊，快翻转哦，无好啊，拢六七十块尔，要安怎生活？你一个人啊，饲四个囝呢？啊，四个囝。哎呀，算家己呢。啊，我是。上细汉的幼稚园中班尔。哎呀，是家长。对啦，啊，都无钱赚啊，卖不出去啊，这样啦，不是怎样？啊，伊早就卖较好。外销啊，即卖外销完全拢无，啊内销都嘛拢。卖讲中国大陆，你外销都无，内销都无食遐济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即卖希望翻转，看伊销都拢无管，只要他销不出去，我的囝才有迄落，我的囝仔唔叫我都去三加一的囡仔。说得好，在啊，本来就是这样子啊。我三场都有到呢。真的啊。啊，我三场都有啊，一场凤山啊，一场冈山啊，一场这里啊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从哪里过来？我从鼓山。鼓山啊，你大概几点过来？多少过来？我们刚骑摩托车，我们是四点多出发的。对，就快，啊，现在还挤得进来。对，我因为刚才有家人已经先来这边卡位了。先卡位啊？对，没有，站着也甘愿。对。韩总，对。那你们可以预估一下，大家现场多少？我没有办法计算，对，但是我觉得说。整个政治以来的话，真的是非常非常多的人，对对。国民党第一次有这种，国民党第一次有这么多人，因为以前我没有，以前甚至我没有参与过，但是现在的话，我可以说第一次看过，对，第一次看过。要稍微换点做看。我希望，对，因为已经二十年了，对，那也厌倦了很多，那就是给他们给我们的承诺一再失望。那我觉得说，只是给他四年的时间，何不要呢？那为什么要一直打压别人，一直抹黑别人呢？对对。我希望换给他尝试看看，看可不可以让高雄再次。因为身为高雄市民，我们一直觉得说，高雄要更好，经济要更好，人口要增加。你看现在南高雄落寞，为什么南高雄落寞？是因为人全部移动到北高雄。但因为高雄人口没有那么多，所以南高雄没落了之后，房价也跌了，店面也租不出。对，没错，原高雄现在也没有人，所以你就觉得说，而且我还是觉得说，道路坑坑巴巴，只有在选举的时候他才要做，才开始铺，而且铺这只有铺一小段，而不是全面性的。肉洞太多，肉洞太多，我觉得说高雄需要改变。对，高雄需要改变，谢谢，谢谢。这是特派记者阿伟连线播报，我们现在将镜头转回给棚内主播施薇薇。看来韩流气势越接近选举越显猛烈，两人同天的选前之夜也难成为选前最后关键。我是主播施薇薇，老实播报，我们下次见。